果你总是咳嗽，这个检查一定要记得来做啊，既便宜又准确。大家好，我是琴琴，我身边的不少朋友都有这种情况，有时候呢一咳嗽起来1-2个月都不见好，吃了止咳药、消炎药，效果都不明显。今天呢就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希望帮大家揪出咳嗽的真凶。记好了，如果你自己或者家里人总是反复咳嗽，尤其是冷风一吹或者做饭有油烟的时候，吃饭呛鼻的时候，咳嗽就会被诱发或者说是明显加重了。做了肺部 CT 呢，结果又显示正常，那么这些表现就有可能是咳嗽变成哮喘在作怪了。如果不确定的话，可以去医院做一个检查，叫做支气管激发试验，是诊断 FEV1 大于等于70%阈值的哮喘和不典型哮喘的重要方法。一般呢需要200-300块钱。看过的这个慢性咳嗽患者里呢，有30%的患者都是咳嗽变形哮喘，慢慢的就拖成了这个典型的支气管哮喘。所以这个检查还是挺重要的，大家都记住了吗？